咱就是说有没有可能用这个包装盒来作为一个箍盘呢？试一下，这个作为主体，我们只要上面的这一层就好了，精修一下，搞定。这次的贴纸素材是蜡笔小新生活系列第三弹，快乐肥宅，眉头紧皱的小新在写作业。让我看看你的题目呀，这些题就能难倒你吗？我喜欢这只绿色的呱呱。头穿妈妈裙子的小新被我抓到了吧？这是被美牙揍了吗？这么大个包，补充达人，上学去，最后一盒了，不是骑车车就是隐藏。哇，这个卡都不一样，兄妹出击，好可爱好可爱，哥哥背妹妹，哇，这天哪，这太有爱了，同志们，我转运了。点缀一下，放上封面，最后咱们把款式图都放上，搞定。哦，这个效果真的超级漫画风哎，小新真是太可爱了。我打算啊，以后把盲盒包装全都收藏起来，这样就不缺素材啦。